出来之后也会被吸住，对不对？加上其他的东西，所以热液的先不是力，不是消灭力，第三种，对不对？那第四种呢？不是气就是什么？温波，温波，散，散散好像散热。温波，温波在国外看牙医的时候，在国内看牙医的时候，国内看牙医麻醉的时候。有没有看牙医是吸了小气？台湾没有，好，台湾有啊。不过大家打麻打麻药嘛，那国外呢？看牙医哦，很少打麻药，打麻药因为他们很怕打针，不是说怕打针，是会怕打针嘛，怕有过敏反应嘛。这个他们的医疗的纠纷哦，这个法律的地位并不很高的，他们一旦发生怀疑说这个。这个感官是打火机，然后对，所以他们很少去为病人导致哪里开药。你就是比如说我们的老师习惯是什么？要刚好出来的，他睡给他们就可以。然后咱们健保嘛，对不对？你健保你可以，那就可以交钱。那我的挂号费是多少？啊，基本挂号费220块欧元，你可以拿出来欧元，你要乘以三是吧？7000块，挂号费是7000块，知道吗？但是没有在德国，没有健保，挂号费就是7000块，一个人。他只是说，你挂号然后给你一个基本的用品，你如果还要进一步，还要报，还要多拿，还要啊，其他针灸方面都是这样子。他每次六月上上线是那个大概800块欧元，做七天之后，最多可以赚到800块，那我来这个是3000块。那除非你要在小数目上，所以说健保，那健保是大家可以那个系统不错。那在国外呢，他不会像这个是小毛病，可以我看一看就比较没事。他不会开药给你吃，没有开药，也开他让你开那个prescription就是，去拿着拿这个这个药单去，这药健保药。那你在国内，你看你。随便讲，一定开什么药？对，常规药，对不对？一定开常规药、普通药啊、普通药一大堆，就大家在健保都这样开药，他们还是可以去学习。那他们不会开药，他们发觉很多东西，很简单。好，这个就是那个健保不一样。那咱们还有什么了解？回到这边啊，所以说呢，刚刚那个。那医疗纠纷啊，所以说他们用效气，效气呢，这是第四种，这个就是啊 ，N 是两个氮气，它这个气呢，气就是效气，就是把每天放松，就是已经那个好像吸那个大麻一样，哦，这是去荷兰，去西藏，就是到外面抓，他们可以说西藏的话，你要进行超微效，超微。那你不要也是卖咖啡进去，就有些气大，不然不然他气大嘛，对不对？反正气大嘛，就好像那个有放松感，所以就可以拔一拔，所以这里收入是几，但是第一个第三个。好，那在共同这边就是能够吸的。